白雪，我的妈妈滑得最快，你的妈妈最慢。大头，你的妈妈滑得慢，我的妈妈滑得快。不，是你们俩的妈妈滑得都慢。我妈妈可是怪兽，力气可大了，我们家的船肯定是最快的。切，好了，孩子们，不要吵了，前方就要到达奇妙动物王国了。听说奇妙动物王国里面的动物都非常神奇，我还从来没来过这里呢。同学们，你们等会儿进到里面，大家自由活动，但是千万记住，不要试图去抓这些动物，或者偷它们的蛋，不然惹怒了它们，会发生很可怕的事的。大家知道了吗？我们知道了，老师。啊，大头，小怪兽，你们快来看，这里的老虎居然长着翅膀耶！哇塞，好神奇！这里的鱼竟然可以在陆地上游泳！哇，小鸟竟然有房子那么高，真是太酷了！妈妈，你快过来，把这只鸟抓住，我要带它回家。啊，小怪兽，不可以！老师说过不能抓这里的动物，惹怒了它们会发生很可怕的事的。你这样，伙伴们都会给你打0分的。啊，我只是抓一只小鸟，难道我错了吗？伙伴们，你们真的会给我打0分吗？你看，伙伴们是不是都在给你打0分？啊，真的是啊，伙伴们都在给我打0分。那好吧，我不让我妈妈抓它就是了。哎，这里有颗鸟蛋，我拿颗鸟蛋回家养总没事吧？啊，不可以，小怪兽，快把蛋放下！要是让鸟妈妈看到你拿了它的蛋，它会很生气的。有白雪你好烦，鸟不让我养，蛋也不让我养。不是我烦，小怪兽，是老师说过我们不可以拿，因为那样是不对的。好吧，我把蛋放回去就是了。啊，糟了，我放蛋放得太大力，蛋破了。什么？孩子，我的孩子！你们这些可恶的人类，还我的孩子！可恶，实在是太可恶了！我要把你们全都吞了，给我的孩子报仇！不要啊！鸟妈妈，我不是故意把你的蛋弄破的。是啊，鸟妈妈，小怪兽就是看你的蛋好看，摸了一下，它真的不是故意的。你们不是故意的，可是我的孩子怎么办？他的蛋破了，就再也没法出生了。鸟妈妈，您别哭了，或许精灵仙子有办法能将蛋恢复。那你快让精灵仙子过来呀！可是我们现在在这里，离精灵仙子的光之森林太远了，没办法召唤到她呀。没关系，我们有屏幕前的小伙伴们，他们可以帮助我们。屏幕前的小伙伴们，你们快点击头像旁的红色关注按钮，发送多多的111，帮我们召唤精灵。